所以我这边很快的跟各位就是回报一下下一页，就是一开始我会先把这个前期跟本期的这种计划重点哈，就报告刚才说过。那下半场呢，就会对这一个本计划先期所做的这个调查成果，还有就是专家访谈的重点的会诊，做一个很简要的说明哈。那所以现在就是上半场的部分，好，下一页。那本次的这一次哦，前期跟这一期的这个重点部分呢，我先做一个简要的一个 refresh 哈。在于这个 ART，因为全世界中对 ART definition 还没有那么确定，所以当时在争议上，就是说是列车型呢还是单车型的，所以当时有很多的争议。所以去年的先期研究，实际上面就是对于下一页哈，谢谢，就是对于 ART 的 definition 是什么。那先做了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定位哈，那才有办法往下走。好，下一页。那在于这个 ART 呢，经过我们的讨论之后，发现它真的是包罗万象哈。它从一个创新科技标准的验证、法令的定位、交通运输管理、安全、土木、机电种种，所以我们大把它归纳成这个八大项。但是去年呢，因为时间的关系哈，下一页就是。只集中在这个创新科技标准验证跟法令这一块哈，因为时间的关系，只有超过半年多左右哈。那好，接下来下一页，那所以呢，根据这一块呢，我们就分成四个主轴，一个就是电动车，一个自动车，一个是联网车，再来一个就是法治的相关的议题探讨。好，下一页。那经过了四次的这个专家热烈的讨论，哈，真的很热烈，而且很感谢这个专家提出很多宝贵的意见。好，下一页，那最后呢，吴理事长就重整了这一些四次工作坊的结语，就是我国的 ART 发展的 define 是就是电巴，电动巴士，它不是列车型的，就是电巴，因为它配合的2030年的行政院要把所有的公车电动化，所以说是以电巴为基准，而且它是一个 rapid，所以当时的取名就叫做智慧快捷电巴哈，这也就是这个计划的来源，名称的来源哈。那它最重要考量因素一定是以安全哈，这市场的讨论都是集中在安全之后，才会有舒适、效率、便捷跟经济的后续的一个延续哈。那在一个大家的共识就执行的要项哦，大概是集中在车队营运管理、中控系统、顾客服务、治安维护，还有 IV&V 哈。好，下一页。所以根据这一块呢，当初的一个名称我们取名叫智慧快捷电巴哈，这是理事长很好的一个名字。那我们也做了这一个第二期，也很感谢行政院这一边、科会办这一边给我们的支持，所以继续有这个第二期。所以有第二期，我们就是后续的系统发展分析研究。但是为了要配合跟政府的这一些名字要结合，所以我们现在后续要谈的哈，虽然计划名称叫做智慧快捷电巴 ART 系统发展的分析研究，但是后续我们谈的就是用一个统一的名称叫做自驾巴士括号公车捷运化系统，OK，所以这个好下一页。那所以说以后呢，我们称为自驾巴士的公车捷运化哈，这个是我们未来要统一的名称。好，谢谢，下一页。那根据这一块呢，其实在上半年很重要的一个得到的一个结果就是配合了政府2030年的这一个所有公车的电动化。所以呢，我国的自驾的发展的初步构想也是配合了人车路还有服务这个四大主轴。下一页，然后呢分成大概10年哈的那个roadmap，然后第一个部分呢一定是从人跟路，也就是从法规、社会共识还有就 infrastructure 先下手，哎，然后接下去呢就是车辆的部分呢配合了产业哈。下一页。这个配合了这个产业，然后呢，预估呢，在 POC 的时间点，应该是这一些车路、人车路结合的 POC 进入 POS，大概2024、2025。然后呢，至于说 ART 的部分呢，相当于是提供服务，所以应该是在2027、2028下一页，大概是在2027、2028的时候，ART 应该就可以落实了哈。所以，
这是在第一期的这个研究上面的一个初步大家的一个共识跟看法哈，似乎也得到大部分的人的认同。好，谢谢，下一页。那根据这一个部分呢，我们这一期的工作就是把下一页，就把第一期的这个三个部分再扩充成把所有的交通运营管理啊、环境安全、土木机电整个要去构思。下一个页。那根据这一块呢，我们这一次的工作的分了三个大项目哈。第一个部分一定从市场调查跟专家学者的访谈，然后再进入到所谓的可行性哈，这一些先期研究还先期哦哈，还不是真正的一个全然的可行性研究，只是说 preliminary。然后过程当中也有两个研讨会哈，有一个技术研讨会。那目前呢，我们好下一页。目前呢是完成了这个市场调查跟专家学者的访谈，好，下一页。那在这一个访谈的过程里面呢，也是把它分成七大项，就是说运营管理是重中之重，然后呢对于科技的部分 EVAVCV 我们也在加强，还有法律的部分，就第一期的四个大主轴也继续在加强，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检验测试，还有另外安全课题，也是这一次在访谈里面的一个重点项目，所以有分成七大项目，就是访谈的相关的专家学者总共有14位受访。那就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没有办法，因为专家实在是很多，那很多遗珠之憾，所以我们特别根据这个访谈的结果，下一页，谢谢。这一些刚才就说等一下我们在下一场开始的时候会逐一跟各位报告，非常感谢，从张学孔教授以降一直到这个魏建宏教授，这一些专家学者给了我们很多的指导，等一下我们在下一场会做一一的介绍，谢谢，下一页。然后这些专家学者访谈了之后，下一页，之后呢我们就把这个遗珠之憾的哈，就是好多的这一些专家们哈，我们再聚在一起，然后呢要跟这一些没有办法一一去访谈的专家报告一下，就是说我们重整的这14位受访专家的这一些概念跟这一些成果呢，跟各位报告之后，我们也召开了这一次的第一场的技术研讨会，所以很感谢哈，很感谢我们受访的专家之外呢，也很感谢今天呢就是受邀参加这次研讨会的专家们哈。那你们的意见跟看法非常重要，那透过这一次的研讨会，那我们相关的这一些建立跟看法，我们会作为后续执行的一个依据。好，那我们又进入第二个阶段哈。那好。再次感谢各位再回到我们的线上哈。那一开始呢，就有小弟我这一边哦，因为我们的奉命就是协助办理一些技术性的作为，所以我这边呢用很简单的两个简报资料跟各位报告哈，就是这个第二期计划它里面的两个功效哈，一个就是这一期里面的发展。ART 发展的一个意见调查，第二个部分呢，就是有关于被这个计划里面专访哈，我们是四位专家的一些主要内容的一个汇总哈。所以首先呢，我就对于这一个意见调查的结果呢，做一个简要的说明哈。这一次的意见调查呢，主要概分为三大课题。第一个部分呢，就是有关于自驾 bus 括号公车捷运化的系统规划方面，这是第一个课题。第二个课题是旅运服务及安全的课题。第三个是营运效率与管理的课题。那所以呢，我们现在这个三个课题里面跟各位报告，我就不把那个内容，因为这内容太多了，所以我们大概是用这个派的这个统计哈，跟各位分享。简单的是说，除了当中有一个课题，就是如果搭载运具发生事故的话，应由车厂负责这一项呢，28%以上的是不同意的哈，大部分都不同意。除了这一项以外，其他呢对于相关的课题呢，都得到很高，都超过一半以上都认同。尤其有七点哈，就是把同意跟非常同意哈全部加起来的话呢，
超过 90%， 也就打星星的部分。那因为时间关系，我就不一一的把我们这一次的那个意见调查跟各位做一个报告。那相关的书面资料，我相信最后我们这个研究成果都可以提供各位做参考。我这一边就针对打星星超过 90% 以上的都认为同意跟非常同意的。第一个部分呢，在自驾88号公车捷运化系统的规划这一块，政府呢应该针对自驾巴士的这一个括号公车捷运化系统的特性全面检视法规完备性。我这个超过 90% 以上的人受访者都非常的同意跟同意。第二个题目就是说，这一个自驾巴士公车捷运化系统上路前应该完整相关的不只是法规的这个完备性作用，还有配套的修正作业。我这个东西就代表沿着，所以说大家对于法规的部分呢都非常的重视，这是第一个。好，下一页，谢谢。在于旅运服务的安全部分，刚才有提到过，就是说如果发生事故 由车厂去负这个责任，好像大家都不太同意，但是这个派里面写的不太同意 28% 是代表很均匀，就是有同意有不同意的，但是不太同意的是占 28% 是最高百分比，但是整体上来说大部分都不太认同，就是应该 由车厂这一边来负完全主要的责任。但是从另外两个角面，就是经营路线跟服务频率应重新规划设计以符合运营需量，这大家认为一定要。第二个部分呢，就是营运者应提供使用者完整之运输资源整合资讯跟转乘资讯，那这个也应该是很容易了解的。所以说这个也是超过90%以上的都认为这两个项目在旅运跟安全部分非常重要。好，下一页。在运营效率跟管理部面，其实大家对于这个自驾巴士公车捷运化的系统里面它有三项大家都认为应该要很注意。第一个部分就是设备维护管理的这一块，他认为系统的零组件的生命周期管理很重要。第二个部分呢，营运安全管理很重要。第三个部分呢，就整体系统的维修管理，这个牵扯到一个所谓将来的维修的进程查询啊，还有安排这一些营运调度的策略影响很大。所以从这个三个主轴来看呢，基本上得到大家的肯定是说 ART 是被接受的，是被大部分受访者接受，而且呢里面几个重点呢都得到90%以上的人的认同。那至于说责任归属全部归到厂商里面，大家认为这个似乎好像有一点点太重，这个这样子的访查的就是试调的这一些结果大概是这样，归纳下来大概是这样。那因为里面的细节很多我们就不多谈，如果相关的资料将来应该是可以也提供给大家做参考。好，那接下来下一章就是有关于本期的这个专家访谈的重点，这是重中之重，非常的宝贵。就是每一位专家甚至于这些董事长总经理都亲自来解说，而且都花了两三个钟头，所以我这边仅代表 TTI 跟这个主办单位行政院科卫办这一边 给这些专家们做一致最高的谢意。好，谢谢。然后下一页，那我这一边很简要的，其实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本来是规划访问更多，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实在没有办法，所以最后只好遗珠之憾。但是在不同的领域里面呢，我们都选至少都两位以上。那尤其在运营管理这一块呢，特别是张学孔教授、黄承宗总经理，还有首都客运跟台北客运的主要的这一些承办长官都拨冗给我们指导，像那个张志峰啦、陈子玉啦、李灿亮这一些实际运作的人，也给了我们很多宝贵的这个意见。
那至于电动车、自动车跟联网车这三，还有就法律的这一块呢，基本上延续的第一期，我们只是内容更深入啊。那像诚运汽车的吴定花董事长，嘿，还有刚才给我们指导的这一个亚进的温崇维执行长，还有另外的工研院的数位长哈，就是我们王杰志数位长，还有车测中心的许文贤经理哈，那在联网车的部分呢，亚勋的李长宏总经理，还有刚才也跟我们分享的工研院的胡金祥经理。当然了，王志雄的主任是绝对不能少掉他哈，因为他在这个体系里面琢磨那么深，也给了我们很多先期的这些法令修订。那除此之外呢，刚才检测部分的两位重要专家哈，就是于天华总经理跟那个徐家昌博士，也再次感谢他们哈，在拨冗给我们。本来今天的魏建宏教授也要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安全的部分，但他临时有事，他没有办法了，这一点有点可惜。总体而言，这一次的专家访谈呢，就是非常感谢他们拨冗的指导。那我这一边呢，很简要的把这一些访谈的这个专家们的重点跟各位做一个汇总说明。那细节不多谈了，因为每一个人都是两三个钟头的时间，所以我这边只能在五分钟到十分钟之内把他们的这个纪要访谈纪要汇总做一个简要的报告。来，第一页，就是在于运营管理，其实有这个四位的受访者给了很多宝贵的意见，但是归纳下来就是有四大点。第一个，建制成本，还有另外一个安全性，这是重中之重啊，第一点。然后呢，推动的模式要达到这个产业规模，而且是要逐步的由 EV、AV、CV， 然后再推到我们这个说 ART。他认为 ART 基本上应该是政府主导的，想想也有道理啊。这个过程当中，主要是要提供给大众嘛，大众运输服务，所以政府主导应该的。第四个部分呢，就是要有很好的试验场域，而且呢要跟 ICT 产业做结合，然后呢有一个合作的组织，这边也提到的就是 PPP。 还有所以说整体上来说，我们这几位的演讲者，刚才张教授其实最后的结论也是 PVP 啊，所以说整体来说，这是一个产官学研要整体合作的一个推展计划，才有机会成功。这是第一页，好，谢谢。这运营管理部分，下一页，那 EV 的部分呢，基本上呢有八个课题比较多，因为跟其他的这一些专家的汇总下架也有道理，因为要谈到 ART、EV、AVCV， 如果没有很稳定的技术跟成果来 support 的话，是推动不了的。那这个简单的是说 ，EV 有八个课题，第一个部分呢就是智慧充电，第二个要共用底盘，第三个研发经费怎么来源，第四个一定要有标准规范。然后下一页，第五个呢，就运量测试的评估、示范运行场域的选择，还有运行执行的方式，还有产业基础结构。所以各位看看哦，单单 EV 就有这么多的课题哦要去讨论。所以我把这个内涵哦 summarize 的这个八大主题，等一下留给我们这个与会的专家们哦，再就您的角度来再给我们一些指导跟一些那个 input 啊，这是 EV 的部分。那再来再进入到自动车的部分 ，AV 的部分哈 ，AV 的部分呢也有八大点。第一个部分呢，啊抱歉，AV 的部分没有八大点 ，AV 的部分有五大点。第一个呢也是一样。所以你各位看看哦，就在谈 ART 的部分，不管从运作，不管从技术角度，都在谈第一个是安全，第二个就是跟成本有关。再来一个呢 ，AV 的部分呢，很重要的一块呢，就是在扩充跟它的这个系统的扩充性跟相容性。所以呢，刚才我们的温执行长也特别提到了，那个设备不只在保护，后面的维保的部分，还有怎么系统扩充的部分就很重要。
对这个东西有提到扩充跟相容性，还有就是说初步的时候是不是应该要有专用道的试行，然后呢再逐渐再开放，还有一个设置地点的考量非常重要。张教授有特别提到未来本来中部啦、桃园啦、台中啦、台南各地都应该可以同时去推，这个设置地点也很重要，究竟以都会区主体呢还是郊区为主体，这个是第四点。然后再下一页就是第五点的部分，就是政策跟制度。因为刚才前面也提到过，就是说认为政府应该是要主导这个 ART 的发展，然后这个也是不谋而合，这个 AV 的体系认为这个相关的政策跟国家的制度非常重要。那不要像那个谁，那个我们房总有特别提到，就是前几年政策一支持，大家都努力的进去做，但是突然间一下感觉能下来了。那这个东西跟政策跟制度有关系，这是属于AV 的部分。好，下一页。然后 CV 的部分呢，基本上有七个主题啊，核心课题讨论下来，你看还是一样，安全跟成本的考量。所以谈到这个 ART 的前置作业，就是有关自驾车本身都跟安全都跟成本有问题，有的是车子，有的是 infrastructure。然后呢，大家也都建议应该是阶段性的开发，它不是一触可及的。那尤其在 CV 的时候特别提到这一个标准跟验证，所以说刚才两位那个德凯或者是那个德国蓝鹰这边也都有特别提到这个标准的订定跟相关的个验证程序，这个部分也是非常重要的。这样在 CV 里面的这些专家也特别提出来。好，谢谢。下一页。那另外一个通信标准认证机制、开放场域、政府的政策，又来了一个政府的政策。所以代表了 ART 这一块其实是跟自驾车 autonomous driving 是没有办法脱钩的。但 autonomous driving 里头很多基础的建设跟政府有关。所以呢，车上的部分呢，不管车跟路也好，其实政府都是有它很重要要扮演的角色。所以政策跟这个相关的法令的一个推动。谢谢。这是上下一页。那再来的验证的跟这个测试跟验证这个部分，那个基本上呢有四大主轴，四大核心课题要讨论的。所以刚才呢德国莱茵的许博士这边，还有这个德凯这一边的一种给我们探讨的，给我们的一个资讯，就是以美国为主的 OMEA 这一块，还有就是以欧洲为主 5GA 3GPP， 还有就是 GCF 什么这个 ACES 这一块。所以欧美其实都有他们的一些发展重点，所以说在台湾如果要做这一块的话，要对国际发展的趋势要深入的去了解，而且要有多元验证的规范，还有车辆的一个认证机制，跟现在的车辆真的是有落差的。好，下一页。然后一个测试场域跟标杆的部分，所以也是一样，跟前面的这一个 EVAVCV 一样，对于测试的场域的选择跟将来推行的地区的部分都有相关联的。所以各位这样听下来，这几位的这一些从技术角度来看，还有验证的需求来看，基本上都相当吻合。来，再加一下一页。那有关的法令部分呢，这个很倚重这一个我们资策会的科法所的王主任这一边，这无人载具的这一个法令，他当初拟出来之后，然后他也语重心长的跟各位在分析了，刚才也给了我们一个十分钟的这一些经验分享。归纳下来呢，它基本有两个部分，就是对法源依据以及产业发展这两块应该是同时并进去考量，简单的说就这样。但是法令依据里面刚才有说过，他从一个他举例就是用铁路法进入到大捷法，但是实际上面这个 autonomous driving 它是大陆法呢、大捷法呢，还是公路法，还是其他的管理办法，其实都是必须要做一些调整才有办法适用。所以法源的依据，然后呢要配合我们产业的发展需求，所以这个部分呢法令规范里面呢其实是应该要大力的去
再做一些更深入的讨论。好，最后一章就是有关安全的部分。那魏建宏魏教授这边因为他有事临时有事没办法来参与，那我这边就带他再做一个说明。他基本上他提出两个比较重大的课题，就是你运营安全跟研发资源的分配。所以他以他来看建议说，既然这个 ART 的话安全为重，那这样的话呢应该是初期应该有 A 型路权来看，然后因为这样的话基础建设的费用会比较少一点，那相关的经费各个挪到 AVCV 或者 CAF 这个 Connected Vehicle 等级的研究，所以说这样资源的分配会比较有效率一点。第二个就是车辆本身的安全性能跟运营效率之间要一起去考量的，因为他说这个急刹车关乎这个车辆的基本的安全性能，除此之外呢它的营运效率跟营运效率两者呢都应该要同时要能够做到。所以这个是归纳的，其实在访谈的14个专家做加起来的时间点就是好几天，那我们这边只能用10分钟左右的时间跟各位报告，就是说这些访谈的纪要大概是这几项。